好的，各位看，好，差不多的位置，红色那个画一下就好了。有看到红色的颜色吗？好了啊、好。啊，你那个靠墙壁那个有没有对？你是刚刚是量高度，啊，高度那个稍微不要碰到，留有空间。OK。那再过就出来一点，不要太靠近那个，因为到时候这个是可以拿起来的。啊，你那管子。再出来一点，好，这样可以。那高度大概下面不要，好，没关系，大概就可以了啊。用铅笔最好用，这个记好。那四周也画一下。然后好了哈，好点，那点的四周呢？这个点得画2条，点的这个不用了，这点画2条，画给你看。这点的部分，这个点在这对不对？你画2条，这个要水平的1条，水平的1条啊，这条你画。我等一下再说明为什么要这样画，画水平的1条。好，你画水平的这2条是参考，因为钻洞的时候这个洞会不见，到底是太上面太下面你不知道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是参考的基准，啊你太大你就要修正下来一点点，这个是参考的，知道啊？好，那准备开始钻了。